十几种的材料经过细心的调理，放入爆香花椒的油锅中拌炒，将各式口感柔和成为一盘美味。牧草笋与草菇一拍即合，鲜脆弹牙，好吃又健康，更补充了现代人缺乏的纤维素。从前那脾气很冲的慈佩师姐，经过香鸡厨房多年的磨练，现在呀、也变得深色柔和了呢。现代新速派健康对来来来，欢迎我们这一位很慈悲的慈佩师姐。你好，你好，爱心姐，你好。哇，听说你本来那个身份证上面登记的名字不叫慈佩哦？对，本来叫什么？可以讲吗？秋桃。秋桃？那秋桃是真正是比较亲切哦。比较亲切阿头哈，但是呢。就是比较普通啦。对啦。怎么会想到改词配？因为上人给我法号，觉得改了之后看会不会像这个名字一样。有吗？有改了以后感觉上有吗？有真的变得比较温柔。慢慢学习，有。有哈，真的讲实话，有温柔的，有温柔哈。那我们的这个词配师姐今天要做的料理是什么？是罗汉斋。罗汉斋，材料有豆包、竹笋、玉米笋、冬菇、猴头菇、杏鲍菇、红喜菇、白果、美白菇、巴西蘑菇、柳松菇、绿花椰菜、胡萝卜、姜。调味料有盐、昆布粉、花椒、素蚝油、香油、太白粉少许。这个是巴西蘑菇啊，巴西蘑菇，普里的巴西蘑菇，对，巴西蘑菇最早。种巴西蘑菇种最好是普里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原来长这个样子。那气候比较适合。嘿，巴西蘑菇，来放这边可以。就是啊、我们都先整只穿烫比较好。等一下再来切。这个真的叫内行。对。整只穿烫的话，它的鲜味比较不会流失。对。这个要烫多久？大概要十几分吧，时间不够的话，我们是先再过水，啊，再炒，就 OK 哈。好，好，这个家里有时间可以烫久一点了。这个菇菇烫好了，我们现在接着是要来做的是炒一个那个花椒，先炒花椒。哇，这个花椒，对，花椒，先炒一下。爱花椒，真的爱得不得了。不要太热的油，不要太热的油哈。用小火，小火慢慢，它才不会苦掉。哦，就把它捞起来，把油把它沥掉。哦，这个花椒站着就摆旁边了。对，这不用了。不用了，这就不用哈。就是锅里面再一点油就好了。对。我很爱直接吃花椒呢。啊，一口咬下去，在嘴巴里面爆开来，啪，然后嘴巴一阵麻，麻完再带咸。你知道那个是多美妙的味道？如果说不敢吃的人，就会说一堆花椒放在菜里面好像地雷。我们像我们这种湖南四川人，很爱直接吃的。姜哈，姜要先炒香，小火哈。好，姜丝，还有香菇哈，香菇要一起爆。哦，香菇，香菇普里香菇有名的，所以我们今天在这边真的是用这么多的菇。这样子就好了，好，一点点就好了。哦，这边呢，小小火，对，不要太多油啊，因为这人不吃太多油。像这个样子，我再切这边食材哈。好，那我这边要开大火吗？不用小火，小小火，小小火就好了哈。小火，对。然后这个是笋子，烫好的，已经烫煮好的。对，所以要先烫哈，因为这样子慢慢烫好了。对。你以前你说你脾气很坏，有多坏呀？我都很难想象。你看多坏哟！就温度的啊，真的差很多，差很多。天不怕地不怕的，天不怕地不怕，
好勇敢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所以勇敢跟脾气坏是不一样的。有的时候好不讲理由，真的吗？真的。比如说呢，你还记得什么不讲理？在家里的，家里。在家里。哎呀，外面吼也是会啊。外面你也会这么都去得理不饶人？得理不饶人哦，恰白白了，恰白白哦，就起来。真的吗？真的真的。谁受你的气最多？师兄受了我的气最多。不好意思，前世姻缘天注定，对吧？他可能是吧。嗯，那他怎么样？没有什么反弹吗？哦，他脾气很好，超好的。哇，你真正好命啊！嗯，哈，他就逆来顺受就对了。对对对，他脾气真的超好的。那你会骂他对不对？对。那后来是这个法号给了你，你才变好的，还是有什么特别的原因？进来之后就慢慢在改的。哎，对，接触到瓷器之后就慢慢改。为什么你会慢慢改？有什么？进来看到师兄师姐他们呐啊，嗯，嘿，他们像师父讲的啦，给固的心经呐，哎呀，刚开始你进来是说不好意思，对，总是要给先一下，对，看大家都是这样子的温柔，是不是？看师兄师姐他们的态度哦，都好温柔。结果你就先给先一下。先给看买啊，给看先嘛。啊，你等下给先，你们家师兄有没有吓死？没被骂会不会吓死？本来是都是用偷跑的。什么叫偷跑？因为师兄不认同啊，因为他们是基督徒。哦，我也是基督徒啊，感谢赞美主。那但是他不太能够接受。哎，对啊，所以你是偷偷参加？对，之前都是用。看人家脸色，早上起来就看人家脸色。哦，我了解，因为你想要做瓷器，对，所以你就必须要放低姿态，对对对对对，放柔软，对不对？哈，看人家的脸看，哎，今天很高兴哦，啊，我今天可以去哪里吗？你去呀，哦，就跑很快。啊，今天脸色不好，我就说，师姐，抱歉了，我今天活动不能参加了。哦，这样子啊，就是这样参加来的。豆包呢，你自己先炸过了，对对，先炸过了。对啊，猴头菇要先炸，猴头菇要穿烫，要先穿烫再炸。好，胡萝卜如果有干乎都切花花，没有干乎都安呢，对，点就好。好，剩三根放下去吧。好，这道只要是水啦，水浇。水来，现在水要给你吗？好，给我一点来。因为我们油不多，需要加点水。好，哦，等于说水炒的意思。对对对对，哎，油不要吃太多。哦，但是我们花椒的香气已经吸到那个姜里面，还有香菇上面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哦，所以说你看这样很健康啊，对不对？比较。好，再来这个是什么？哦，炸过的猴头菇。嗯，还有这个，这个也是红喜菇，红喜菇也烫过的，对对对对。好，然后呢？还有白果，白果来下去哈。哇，所以你现在做这么好吃的香鸡，你们家的师兄应该更满意了吧？啊，这个太太送到慈济，第一个脾气又好了，然后再来就是又很会做香鸡，做好吃的料理，又欢喜哦，是高兴，可是还有一点美中不足。什么东西美中不足？能可以说吗？可以说吗？可以说吗？你说来看看，如果不好我们就剪掉。还不能全数。他不能全煮啊？对呀。哦，那没有关系啦，这个都随顺因缘嘛，哈。但是如果你做的好吃，他总有一天他就认同啊。对啦，应该觉得有给你打很高的分吧？有吃少一点的啦。嗯，对了，为了地球环保，为了身体健康，今天要跟他说了。哎，对，跟他说，慢慢跟他沟通了。慢慢跟他沟通好，我们也趁此跟大家说，其实素食不等于是宗教。
对，因为很多人都以为素食是佛教的饮食，对，是不见得哈，传烫好的哈，好，慢一点放哈，好。其实素食现在就是为了我们的身体健康，还地球环保，已经是无宗教、无国界的分别了，已经不能那个了，不能等了啦，一定要，一定要快哈。其实调味料都很简单哎，哈，这个一定是非常好吃。但是所谓的罗汉斋，并不是说啊，给它噼里啪啦放上去炒，变成像大锅一样，还是要把食材分别处理好。对对，分别处理好再炒哈，才不会浪费它的那个，好好吃，那纤维才不会弄掉。哎，这个大便当不知道有多好吃，哦，好吃，好吃哎。这个时候火是可以调大了，大。这个大便当应该很好吃，不要太多了，一点点就好。好 ，OK， 来。现在说已经可以吃了嘛？对，现在可以吃了。真的吗？可以吃了。可以吃啊，就来吃吧。还有最后滴一点香油，它的香一点香气而已。好 ，OK 的。这个不管是，这个就算是吃面也可以配耶。可以煮那个什锦面。什锦面呢？对。然后又可以那个，哇，我到底要吃哪一样好啊？味道，够不够？再吞口水，然后好吃哎，好吃，好脆哦，好吃哎，嗯，跟你讲哦，个性温柔的人炒出来的菜都是不一样的。它虽然有放花椒，它微微的麻，一点都不呛，就像你的名字一样。嗯，我名字好呛哦，切好坏哦，嗯，好棒，好吃哦。罗汉斋做法是：姜、冬菇切丝，竹笋烫熟之后切片，玉米笋切斜段，豆包炸好切块，白果、猴头菇过油备用，将杏鲍菇、巴西蘑菇、美白菇穿烫之后捞起，将巴西蘑菇对切，杏鲍菇切滚刀块，柳松菇、美白菇切段备用。起油锅将花椒爆香之后捞起，原锅再放入姜丝、香菇丝炒干，再放入所有的材料，以盐、昆布粉、素蚝油调味炒匀，勾薄芡之后起锅就可以了。接着下来，我们的慈佩师姐要做一个很特别的，也是我们当地的食材，是一种野菜。野菜，它叫做什么？哎，牧草笋。牧草笋哦，那是一种野菜哦。好诶，那我们就看一下，除了牧草笋之外，还要准备什么其他的材料跟调味料哦。哈，先炒牧草笋，材料有牧草笋、草菇、红萝卜、姜，调味料有盐、昆布粉、玉米粉、香油。要怎么处理才比较好？一定要烫。对，一定要传烫。还有呢，嘿，剥要剥，很难剥，很难剥。嘿，所以这个很难。外面菜场有没有帮人家剥好的？有，都已经剥好的。那你现在要切什么？切姜跟那个红萝卜。对。哦，这个你烫过已经可以吃了吗？可以吃，这应该算熟了吧？熟了，对。好嫩哦，试试看，原味的。你有放盐哦？有放一点盐。哦，嘴巴好厉害哦。嗯。会太咸哈？不会，我知道它是清香清甜，它要放点盐，它蛮好吃呢。对啊，传烫后就没有那个苦的跟那个，一点都没有苦味。对，它那苦味就去掉了。真的还蛮好吃的，我发觉就这样直接吃就很好吃哎，就很好吃啊。难怪牛好聪明，牛很会选东西吃，人有的时候真的不如动物。以前给猪吃那个番薯叶，猪吃的多强壮啊，牛吃牧草笋多厉害，确实很好吃，一根接一根，吃第三根，很好。很甜。清甜。牧草笋通常要配什么比较好？它是配草菇啦，草菇炒起来很合。对，
它炒菇是比较合。那这个我们就把你这个木桃笋烫多久啊？烫多久？大概我再烫20分钟。啊？对。要就是不是烫喽，等于是煮喽。对，有人是吃比较盐味就不要烫，直接下去炒。哦，这样哦。对。那这样我们来把它切断。那20分钟，那锅水可以留下来吗？可以，可以当那个，因为你是水喝吗？对，可以煮汤用。哦，可以当高汤。对，可以煮汤。因为这个应该洗过的哈，洗过再洗干净。对，嗯，那个汤里面应该也是有这种那种清香味了。对，它很香，它有那个牧草的那个香味。香味。对。哦。你穿烫之后再把它煮咕咕汤，煮什么？哦，穿烫之后那个清香的那个高汤煮咕咕汤，可以煮汤，可以煮汤用。嘿，你看很棒吧？刚刚就这样直接吃，它因为放了一点点盐，所以它有一点咸味。不好意思，我忍不住又再吃一个。等一下，我们就盐不要放太多。而且夏天吃这个很清凉止渴。对，所以凉拌也可以吃啊。可以用凉拌菜，可以用凉拌菜，所以这样吃就很好吃啊，也不用炒，也不用炒，就是烫过以后就来凉拌。好了，我们会炒了哈。哎，好，啊，放炒菇，炒菇要穿烫，一定要穿烫，一定要穿烫。对，好，这时候可以开大火了。然后盐，来为你看，其实就。不要放太多。炒菇甜的，木桃笋是香香的、清香的，所以调味料就是尽量用简单的，对，对不对？对，然后还要勾芡了吗？哎，要勾芡，勾薄芡，所以一定要多哈。对，是。好，放一点香油就 OK， 可以起锅。可以吃了，可以吃。好，我刚才呢吃的是直接那个原味的，就已经觉得真的很棒、很迷人了。啊，现在呢，我就来吃这个炒过的。就是多一点淡淡的香味。多一点调味料提味而已。我发觉原味好吃，原味好吃。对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比较有那个天然的味道。对，但是添加了一些其他的味道了，就它的那个味道会被你盖住了。盖住。对，凉拌的好吃。下次有机会看到牧草笋，我们就不妨自己来试试看，好不好？好，感恩你呀，慈佩师姐，感恩。先炒牧草笋，做法是将红萝卜切丝，牧草笋烫煮之后切断备用。起油锅爆香姜丝，再放入红萝卜丝、牧草笋、烫过的草菇，再以盐、昆布粉、香油调味拌炒。起锅之前用玉米粉水勾薄芡就可以了。芡汁对不对？很好吃。杨桃豆很嫩嫩脆脆。这个一定要热油。橘子这个锅巴椒。各式各样的特殊菜色，无论是烫出原味清甜，还是热油快炒锁住甜度，以食材特性去搭配料理手法，就是这位厨龄近50年的老板徐根进的拿手好戏。装盘后送上餐台。等着客人们品尝自然健康的美味。油菜花，菜色很优，口味也很好，不输于那个荤食。大部分都甜甜的，很好，而且干净，他是吃素的。每到用餐的时段，蜂拥而至的人潮把蔬食自助餐店挤得水泄不通，生意非常好。然而，徐根进不因此自满。在顾客看不到的地方，还有着他为推广健康蔬食的坚持。路旁的建筑物从密集到稀疏，景色渐渐开阔。约半小时后，终于到了仅容一辆车通过的产业道路。
这里是徐根进的桃花源，孕育着他所怀抱的理想。买这个地大概四五年了，每天早上固定时间都来。位于南投中寮1700坪的农场，看起来并不起眼，但是徐根进说，他就是看上这里未经开发的原始环境，以及南投当地的土壤与水质，正符合他自然无毒的作物栽种。这个是肉桂，它这个台湾品种的啊，它对心脏很有帮助。这欧利亚才压线的呀，那几句，它这个对眼睛 OK 的。杨桃豆，这种是比较山上种的，平地比较少。这油菜就油的，但这产的拢不少农药。对农场里的作物如数家珍，因为每种菜都是他自己种、自己采、自己挑，种出最天然健康的蔬菜。利益的关系哈，我们就好像种这个菜，好像就花不来。用好的角度来切入的话哈，种一些比较养生的菜的，本身的去摸索这样子哈，就不会觉得说啊，花不来。不以利益为优先。徐根进以补足店里所需的新鲜蔬菜为考量，但在几个月前，店里从原本卖荤食的好生意转卖素食后，却面对了乏人问津的窘境。刚转的时候，车位24年哦，已经做到1天16锅的饭，转素食的时候剩下2锅的饭而已了。面对生意落差如此的大，徐根进不以为意，早已做好心理准备，对过往的自己忏悔，推动素食的单纯念头支持着他走下去，相信用心定能让人感受得到，希望接引更多人接受素食，让客人会更多的人接引更多，会一个报告一个呢，会回来咱吃咱的素食，这是看。我是看往这个方向去用心呐、啊，我自己是让客人呢，他们来夹一夹，啊，让夹好了，我们就用，目视吧，用看的哈、哦，看大概夹多少这样子，用餐的话大概也是50-60块哈、哦，他们都可以吃得饱这样子。你看这一盒子30到40块钱，我一次来买大概5盒。经济实惠的价格，多变的菜色。加上自己栽种的健康蔬菜，让店里的生意逐渐回温。最关键的是，老板徐根进好客分享的心意。他们如果说这个菜市场没有啊，他们说是不是有种子给他们拿回去，自己种啊？我说 OK 啊，弄好贴等于啊那样，更多的人他们自己来种哦，可以吃到这个健康的菜这样子。从播种到收成，徐根进不仅仅收获了健康的蔬菜，更因为不藏私的分享，让更多人了解到蔬食的美味。对他来说，留下再多的汗水，只要能让素食的好更为推广，就是他心灵的丰收了。的马铃薯泥，浪漫的依偎在春卷皮上面，再以热油围煎出月亮虾饼的美味香酥。将番茄、辣椒、蔬菜混搭辣酱和蜂蜜，特制出香浓的墨西哥沙沙酱，一咬下酸甜香辣的口感，就有如初恋般的滋味。今天的情人节菜单就是马铃薯泥浴。